男子攀爬在双边，看到远景团团包围住，还想趁隙绕跑，跳到围墙上。站住！警方伺机将人压制在地，大喊不准动，因为他跟杀人案有关联。串烧店现场满地碎玻璃，还有一大滩血迹，门外拉起封锁线，业主被带回厘清。巡夜时间这间店没营业，一群人在里头庆生，竟闹出人命。同一桌在玩啊，反正玩就好像就起争执，带来的朋友啊，就是有认识的带来的。潘姓被害人被砍伤，妻子陪就医，急诊室外家属焦急等候，但仍抢救不治。事发在新北市淡水24号凌晨3点多，串烧店老板过生日，开心在自己店内庆祝，找来好友到场欢聚，其中潘男与江男也受到邀请，不过两方不认识，起先还好端端的大家玩骰子游戏，突然间两个人爆发口角冲突，越吵越大声，连江男身旁的李姓男子也出面呛虾，三个人吵成一团，两名嫌犯一人拿刀一人徒手殴打，导致潘姓被害人中刀伤重死亡。在烧烤店里面庆生聚会以及饮酒，那过程中因为把玩骰子而引发冲突，江显呢就持预藏的小刀伤人之后逃离现场，那被害者潘姓男子经过送医之后宣告不治。好不容易等到疫情趋缓，串烧店老板热情邀约朋友相聚，难得能够在一起聊聊天，帮自己庆生，没有想到朋友间起冲突，还砍死一人，这下该怎么跟对方家属交代？ TVB 新闻陈冠宇、高世豪 SNG 小组新闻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